哎呀，今天没有太阳啊，不过这边的温度很舒服啊，白天10几度，晚上4、5度。烧个水，把头洗一下。看看，昨天晚上捡了一些干柴。这边的话，可能是烂尾时间太久了，到处都是这种烂木头。其实它里面是有这种架子的，但是外面的烂木头很多，就不要用它的这个木头了。虽然它这个木头的话，也时间也特别久，都放在那儿，估计也不要了。烂木头的话，因为我没有工具啊，烂木头好撇，对吧？这种东西一捏就碎，一捏就碎，特别好弄，烧也好烧。今天是一点太阳都没有。搞点烂木头在上面。这个地方也有人，当地的人会过来，可能是附近钓鱼的吧。因为旁边是那个红薯村，也有小孩子过来。但是这边，对吧？他过来看见你车在停着，他不过来，可能就看见你车在这停着，他就看，就老远看，他不过来。哎，挺好的，哎，就不打扰你。来了有好几拨人了。好，火升起来了，让它再烧着，去打点水。这附近有一个可以打水的地方，但是那个水好像不是特别干净。就这个管子有水的，但这个水呢还行吧。这个还行，还是比较清澈的。这个门又开了，对，这个门这边好像是经常有人过来。这边是这里面的话有那个床铺啊，有个灯，但是我上次打水过来看了，没有电，应该是之前工人的宿舍吧。这个关上，对，因为旁边就是马路了，这是那个罗天乐大桥，
这是马路啊，经常有人过来，不知道是来探险的，就是每次他会有人过来在这里转一圈，有时候会到我那边去，但是他也不打扰我，他就看一下，像看热闹一样。所以这个水的话，应该是以前那个工人的生活用水，所以应该是蛮干净的，应该。放进去。他这个我不知道是有人过来干嘛的，就是我每次打水过来看那边开着的，我都给它关一下，因为我第一次来它是关着的。然后过来每次打水我都来了2次了，来了2次打水都是被人开了，然后当然那个开了就是有人在这里转的时候，他们在这儿转嘛，他可能推开了看一下，不关没有关。这里面有很多船啊什么的，有很多铁皮房啊，然后听说这个铁皮房那边岸边都有铁皮房，就是那种什么，有的是都那种出租给别人钓鱼的，那个岸边全是那种铁皮房，都是的。钓鱼的可能那个铁皮房里面钓上鱼，直接在里面煮了吃了吧。这里应该不是，这里好像是个码头。打了2桶水，今天这个水还挺干净的，上次打的水很脏，那桶水我还没用呢，还放在那儿。这个火灭了，这个木头的话，烂木头不耐烧。好，放了2块木头在里面，水已经烧热了，已经在冒泡了。今天的话，洗个头，洗个澡。这个是之前打的水，就比较脏啊，这个就比较清澈一点。今天的水就比较清澈，因为那个水管的话，我估计要么就是河里的水，要么就是什么水，我也不知道。这柴一踩稀巴烂，稀巴烂，空心了都。这个烂尾的这个地方，应该是疫情之前就停工了，应该。今天的话，白天虽然没有太阳，但是白天的温度也在10度左右，不是很冷。我穿个短袖都应该是不是觉得很冷。都烧开了，可以用了，准备洗头。可以接这个锅呢，就可以接着煮了。烧开了，可以洗澡了。哇塞，这拖鞋怎么成这样子了？好，开始洗澡了。还是有点冷的。洗好了，还是很舒服，洗完之后身上还是很舒服的。所以在户外洗澡就是这么解决了。今天的话就煮个火锅丸子吃。今天吃个火锅，我以为买的是什么肉火锅呢，不过这个也便宜啊，1斤的话4块多，里面是什么鱼肉和鸡肉做的丸子，
然后这个是9毛9，这个粉丝也便宜，我忘了，好像也是1块多吧。我以为是龙口粉丝，它是龙口燕粉丝。这个4个土豆6毛钱。然后把剩的一些菜也拿出来了，什么土豆啊，还有1颗洋葱啊，还有这么多白菜啊，全部拿来煮个丸子吃。然后我的柴也劈好了，应该够了，准备生火了。啊，有啥开呀？水烧开了呀！这个是什么5颜6色的丸子，不知道味道怎么样。现在应该好了吧？吃吃看。这是豆腐。我以为这个丸子直接可以煮着吃呢，没有放火锅底料，我也没有那玩意儿。哦，它的丸子直接就可以吃，但是放个底料的，放个火锅料的话，应该会好吃一点。不放的话也可以吃，因为它丸子本身的话是有味道的。这个里面这红红的是我放的这个豆瓣酱，也可以放点调料吧。放点盐就行了，不然太淡了。其他东西我也没有了，也不需要放。再煮一会儿再吃吃看。夹不动。这都是什么？这5颜6色的，不知道是什么玩意儿。终于加上了一个。可以。不错不错。太费劲了，这还好我这边有个勺子，拿个勺子。勺子要好一点。打个鸡蛋放进去。鸡蛋多。
我骑着这个，反正我这样骑着在路上确实很显眼。我这一路啊，估计有几百个人让我问我有没有直播，或者说让我直播。我今天在这边搞了个火锅，然后我这边开着直播。这个21个赞还是我自己点的，基本都是来了就走了，想聊天都没人。我就问，这些让我直播的有什么意义吗？浪费电，浪费流量，对吧？他们好多人都说，哎，我看到人家直播什么什么这那的，我说那你没看到的那些呢？确实啊，直播没啥用。开吃，不废话，接着吃。今天就指着这一顿饭了，吃的饱饱的。土豆没熟啊。这个放了鸡蛋。把白天没吃完的再热一热，吃掉。刚好也烤烤火，这晚上还是有点冷的，暖和暖和。把它盛起来了，放在这个碗里面装的，倒在里面吃。